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我又来了，这次来的有点晚，先跟大家说声抱歉，因为都忙着建新家去了，耽误了很多时间。我的海陆空超级基地终于完成了，老规矩，走一下流程，带你们参观一下。外部我用的是奇门遁甲八卦阵迷宫包裹阵，用它作为第一道防线，目的是利用丧尸的寻路机制，加上错综复杂的迷宫线路，拖延尸潮的进攻时间，争取以最少的消耗坚持到天亮。第二道防线就是利用高空进行远程火力输出，这次我学乖了，四面都加上了护栏，免得自己又像上次一样不小心掉下去。第三道防线就是宝塔阵丧尸了，八卦阵被突破了的话，丧尸们就会进入护城河，河道里面全部铺满了铁钉陷阱，这样又能拖延他们一阵子。这几道防线还不行的话，那只有最终方案了，跳楼机。我把宝塔中间彻底的挖空，连通到了地底，在万丈深渊下等待他们的是挫骨锥心之痛。当然了，这么聪明才智的我肯定还有备用方案了。在这个山坡上的安全屋里，我还建了一条秘密入口，再利用大树的遮挡加强了安全屋的隐蔽性，再也不用担心黑粉们来拆我的家了。作为一名合格的矿工，入口肯定是被我从地面挖到了地底，可惜这个不能建电梯啊，不然我一定把它修成地下城堡。这次地下隧道挖得比之前还要长，足足有500多米的距离，光是跑过去都要花十几分钟。我把代步工具也升级成电瓶车了，这样就可以节省我很多跑路的时间。我最后的防线全部都压在了这间房间里，如果连这里也被攻破了的话，那就彻底的凉凉了。底部跟之前的设计一样，切了一个巨石坑，丧尸们从上面掉下来后，还需要再努力努力才能突破。当然，我才不会让他们轻而易举的突破防线，下面还是照旧的放满了电网，巨石坑里面还加上了肉末搅拌机。外墙这次我改造了一下，用闸门做了两个闭合窗口，方便自己维修陷阱，关上后还可以防止狗之类的跳出来，我只要在外面往里丢燃烧瓶、手雷弹之类的就可以了，无论丧尸想要清真还是混沌，我都可以满足他们。最后我还给自己特意的打造了一间密室，确切的说，这是我的墓室，跟丧尸们斗智斗勇快200天了，我实在斗不动了，这也是我建的最后一个家了，成败就在此一举了。你们觉得我的基地还欠缺些什么东西吗？趁着丧尸还没来拆家之前，欢迎小伙伴们在评论区给出你的好建议。好了，现在基地可以说是机关重重，滴水不漏了，我再花十几天的时间收集制造一点弹药，准备迎接第200天的尸潮，不知道这次我顶不顶得住。关注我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